撼的境界。第二个信仰的第二个境界是令人着迷的境界，因为神在我们与我们同在。信仰第三个境界是一个奥秘，就当我们用努力的去爱的时候，它就彰显出来在我们的生命信仰当中。那么韩国新国buka rumoran yes kali bahakan abim asaligaga bahakan， 因为我们都是这件事的见证人，以至于我们可以每回想到纪念到耶稣的死跟他的复活的时候，就带来极大的盼望、恩典跟荣耀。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都能给他。天父，我们要赞美你的恩典。走在信仰里面，我们真的是要去经验到这三种境界，就是令人震撼的境界里面，因为神已处在高处，就看着我们。主，这个境界是令人着迷的境界，因为我们相信你与我们同在。更有趣的是，更高兴的是，主，这也是一件奥秘，因为神在你努力的给我们爱，我们也去爱的时候，主这个境界就被显现出来。就在我们生命当中，我们就可以遇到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就可以看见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就归荣耀给你。天父，满心感谢赞美你。主，我们为今天主这个复活节向你献上感恩。主，因主你的复活使我们有盼望。主，我们战胜那死亡。主，我们不再为那些主痛苦肉体的痛苦而难过。主，因为主你是那个带下医治与恩典与平安的。主，我们赞美你。主，为我们认识主你向你献上感恩。受上你的祝福。Nanay mararit iray tamanang ko sa palaman tapang ayay Kristo at ulah na kawas at bingkapat ng fang sa ating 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以及天父上帝的慈爱及圣灵的感动，使众弟兄姐妹同在，因着复活的耶稣带来极大的盼望跟平安跟医治荣耀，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门。感谢，今天因你的复活，让我们在主你所创造的天地万物之中来警醒学习主你的教诲。而在这个时候，我们更要享用天父上帝主耶稣基督你赐予我们的美好的饮食，更求主你洁净这桌上所有一切，让我们因着食的这些食物，让我们的身心灵得以刚强壮胆，在主你的国度当中为主你传福音。我们这样献上所有的感谢祷告，都是奉靠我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台东吃光光啊！好，很好。那个带回家的是等一下还有哦，这个是要吃光光的，不是给你带回家的。你们桌上哦，一盘那个海带那个海苔哦，一盘海苔，然后贵竹笋哦，贵竹笋还有垃圾哦，最起码有三个盘。然后再加那个肉2盘，主要说你的桌上要有5盘菜啊，最少有5盘菜啊，不够的到这边来拿啊。主恩典何等美好，比海深也比
山高，过去、现在和未来，主恩丰富奇妙。主的恩典大大小小，跳起来，跳起来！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笑容呢？笑容，今天是复活节，很喜乐的。感谢永驻如浪潮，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驻如浪潮，主恩典何等美好，比海深也比山高，过去、现在和未来。台下的也笑一下，我们有摄影师哦。这个明年和会可能会拿出来放哦。主恩典何等美好，比海深也比山高，过去、现在和未来，主恩丰富奇妙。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驻如浪潮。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驻如浪潮。啦啦啦啦啦，我要赞美，啦啦啦啦啦，我还要赞美，啦啦啦啦啦，我一生赞美，一生要来赞美主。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驻如浪潮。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驻如浪潮。主恩典何等美好，比海深也比山高，过去、现在和未来，主恩丰富奇妙。教会在讲笑话的时候，都是陈春明长老在讲哦。这个时候我也讲一个就好了，不多一个。那各位弟兄姐妹有没有吃饱啊？刚才没有吃饱哦，去那边。那有吃饱的继续听哦。我今天要讲的这个故事哦，有没有坐过飞机？有坐过飞机的举手。哇，很多，你蛮有钱的啊。台湾骗人嘛，那什么就业景气很差都是假的。在这边就看到，你看你们那么多人坐过飞机。那我今天要讲是坐飞机的一个笑话。那大家都知道，坐飞机在起飞下降的时候都不能站起来，对不对？为什么？因为站起来会摇啊，不是酒醉啊，是因为它那个飞机的起伏落差，还有它的加速度很快，所以它没有办法让你站立。那它也为了安全，它会叫你带上安全带。那就在有一天哦，有一位弟兄，他第一次坐飞机出国，很高兴很兴奋啊，然后就听到那个飞机加速了哦，他在加速的那个飞机上，嘘，他那个头会翘起来，有没有？飞机要起飞的时候，那个头会翘起来哦，他就感觉到什么叫贴背感啊。虽然我买不起那个法拉利和兰博基尼很贵的车买不起，可是他坐飞机他就享受到这个速度，那飞机终于很顺利的飞起来了。张开双手，拥抱一个新的开始，新的早晨，新的黑夜，新的美
的世界在等着你，全新的恩典，全新的能力，全新的盼望，都在耶稣基督里。张开双手，拥抱一个新的开始，新的早晨，新的黑夜，新的每一天，全新的一天，全新的一切，全新的世界在等着你，全新的恩典，全新的能力，全新的盼望，都在耶稣基督里。不放心的每一天，过去让它过去，不用再留恋，不要再叹息，今天要过得有意义。不放心的每一天，有爱就有生机，每一个心跳，每一个呼吸，我们应该好好珍惜。张开双手，拥抱一个新的开始，新的早晨，新的黑夜，新的每一天。啦啦啦拥抱新的每一天，过去让它过去，不用再留恋，不要再叹息，今天要过得有意义。拥抱新的每一天，有爱就有生机，每一个心跳，每一个呼吸，我们应该好好珍惜。你看我们美花长老好雀跃啊！少了半公斤哦，快点推哦！昨天吃了3斤的啦鸡，加今天1斤的猪肉，因着这个舞蹈瘦了6斤。
除了基督教以外的，有没有啊？不基督教啊？等一下我等一下讲那个啊。有此一说啊，有此一说。有一天呢啊，那个耶稣啊跟那个释迦牟尼遇到他们这个走不同派嘛不同派走一走遇到，然后后来那个释迦牟尼就看到耶稣说：“你真的是神吗？”我在怀疑这样，他就跟耶稣说：“耶稣，我们来猜拳。”我猜拳，我输一次我就第一次我输我让你打耳朵第二次我打左边所以他跟耶稣猜拳，第一次输了打右边啪，耶稣给他打了他耳朵右边肿起来这样第二次输了他又打他右边又肿起来了，然后那个释迦牟尼很生气啊，奇怪我出什么你都知道，好这样子好了，我跟你再猜拳。如果我再输一次，你就打我一个头，这样他就跟耶稣猜拳，他结果那个释迦牟尼每猜一次就输一次，然后耶稣就赢一次就打一个头，啪就打一个头，然后就肿起来，又猜一次打了好几个，那头一颗都一个洞，所以现在释迦牟尼呢，他的耳朵不是你们看到了，左边右边的耳朵都很长，不是吗？然后头不是很像那个释迦一颗一颗的吗？就是因为他输给耶稣了嘛我讲那个以前我们那个年代的学生老师上英文课，老师就写在黑板上说：“谁会念的小朋友，每一个都最强，举手，你看看 A， 好聪明。”然后老师又写第二个 B， 谁会念啊？小朋友举手，又是台湾，都是台湾那么聪明，你看看。你好聪明啊！这个旁边的班长都是台湾，我们班长怎么都没有举手？等一下我们两个，老师还没有讲的时候，他们两个就哇！说好你，他就马上举手。你看看啊，原住民班长不会念了。是啊，那个接口不会念呢。那我讲这个故事就好了。民国40年前呐，你们打赛，他们回去这个东部你小娃哩，他开他的那个垃圾档那样嘛打赛那个耕耘机有没有？它是水田的那个耕耘机嘛。耕耘机耕耘机。像我那个家里他们是准备去野餐，带着孩子、太太、阿公、阿嬷，他再到后面他们就从那个很远的地方蹦，他们就走了，他不知道前面有一个警察，那个路线有斑马线，有红绿灯。可是那个老的他不知道，他没有看到，就一直走，那个警察说：“过来。”你来。他就到前面说：“我犯什么错了？你叫我过来干嘛？你来给梦。”结果那个警察的说：“你违规了。”你来什么？要么你等一下他又吃槟榔了，吃槟榔脸红红的他说：“你喝酒啊？”我哪有喝酒？没有啊！不行，下来，我来测一下你们。他就给他测说：“哇，你怎么这样？我又没有喝酒，我只脸红红的，因为我们原住民吃槟榔脸才会红，麻烦哟。”他跟他一问，要是他妈大赛，我听哪了啊？你在骂人呢？你骂谁啊？你了？我就说固定阿拉，你不知道我是阿拉万了。他一问，他就话中有错了，他不知道也问是那个警察是那一边的阿拉万的人呢。我那阿米萨那个座椅就是固定阿拉万人，原来把电视讲阿米，那个警察说你在欺负我，在骂我这样啊，他第二个年了，老，我在讲。谢谢大家。
好，好，这个口吻来听，他是光复的啊。好，我要唱了。Hanya kakuina liuhanaku kau di rumah hati itu di bonamu namu ina sama namu ina Samunia Haya utun namu ilang mama Ay katawa lumaku satu lang 好，耶，谢谢。以现在下雨天来唱好了。Usang itu palucu aku awaiku kapanai Sakabantu orang ita Sakabantu ni kalau ni halatan kisuana Kisu sapaku ni hinuhan Palusot aku awai Kisu kini patay tumaaya 还有还有吗？Sa ayaw dutilan lumisun Sa ayaw dutilan lumisun Sa pasama ng notirano kako Sama na Sama na Yudamisako Tulado ako ni Hadan no tirano miso 哇，不简单！你看，我们看到这个单单一个人的身份，他就会唱这样的歌了，我们都还不会啊，伤脑筋啊！到底是不是原住民？唱的是妈妈教我蓝雨的歌。好，唱错不要介意哦，反正你们也听不懂。好。Masalim do ina bodongan Kanaya budang udada danama Segawana mata ino nanada Oreya na o Kanayo kanita Ubeto anandita makapado Uwakana o ina o nama na inumi solo Uneya na o Panayo kanjan 谢谢。好，谢谢。成过高啊！多少？
师。主耶稣爱我，主耶稣爱我，主耶稣爱我，有圣经告诉我，耶稣爱我，我知道，因有圣经告诉我，满小孩子主模样，我虽然弱，主强壮，主耶稣爱我，主耶稣爱我，主耶稣爱我，用圣经告诉我。Lord Jesus loves me, Lord Jesus loves me, Lord Jesus loves me, the Bible tells me so. 有2个、2个、3个、4个拍手，快点，找一个弹琴。好，这个时候全部都要拍到，快快快快快，时间有限。快点快点，动起来动起来！移动你的脚步，移动你的脚步，走不动的赶快叫他来来来来来来。还没有结束，还没有结束，快点哦，快点快点！左边啊，感谢主哦！大家。你就是今天我的爱未眠，不落的想念，飞在你身边，我的爱未眠。来，妇女团体站起来，站起来！让你像英勇的禁卫军，动也不动地守护爱情。你在回忆里留下的脚印，是我爱的风景。我要送你日不落的想念，记住在。我们先唱那个把那个什么下面那一段，然后再唱这样子，我们总共唱3遍哈。哦嗨耶呀，预备来。哦嗨耶呀，你呀哦嗨哟嗨呀，哦嗨呀嗨呀，嗨耶哟呀，咿呀哦咪哦呀。Yes, ulai tahan man. Oh hai ye， 下面的一起唱。Oh hai yo hai ya, oh hai ya, hai ya, oh ye yo ya, ya oh oh ya. Oh hai ye ya, ya oh hai yo hai ya. Oh, yeah,
海大大汉们。哦，大棒路大棒，哦红的路红顶的，拉丁文大，可罗爱沙努米拉哦大棒吉耶斯拉海大大汉们。哦嗨耶呀，咿呀咿呀，哦嗨呀，哎呦哎呀，咿呀哟呀，咿呀哦咿嗨呀，哦嗨耶呀，咿呀哦哎呦哎呀，哦嗨呀，哎呀哦咿耶哟呀，咿呀哦咿哦呀。谢谢。裤子穿在脚上，看不到哦，站起来，站起来。他可以把袖子穿在脚上哦，原因是什么？因为他买不起雨鞋，为了让鞋子不要湿，他一举多用哦。他可能捡人家丢掉的，放在上面就变雨鞋了。那你看他走起来是不是很时尚？那你看他还会转圈圈，这样啊，不一样啊。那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一位，他没有雨鞋，他没有雨鞋，因为刚才那一件被他拿走了，所以他只能把裤子剪掉。好，那你现在看看他身上所穿的衣服是多么的美，还有腰身，有没有看到腰身？哦，如果你的肚子有42腰。绑上这个线就变成22腰啊，有没有看到？它的价值就出来，35块变成3万5了，3万5了，3万5。来，下一位看到了没有？看到没有？哇塞，漂亮了！看看，明明本来很像在厨房做事穿的，戴上去就不一样了，有没有看到？光那个姿势价值就马上攀升了。啊，你看有没有人要出价？有没有人要出价？啊，有没有人要出价？没有哈。啊，如果你学会了，下次你老公跟你吵架的时候，你回家也这样。好，我们接下来看到的哦，哎，哇，不一样了，它的是镂空三角形，看到没有？镂空，转过去，转一圈，镂空哦。这一件架子就不一样了，通常只有在海边看得到。我们既然在山边看到，为什么在海边？因为海边都穿比基尼。啊，你看今天我们在山边，既然看到楼，那我们最后要表决第1名是谁？是35万的。好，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像什么？你看看，你觉得像什么？哇，有没有很像那个？各位弟兄姐妹。有没有很像黄色的？有没有？或是灰色的那个服装？哎，不要这样子看哦，那个单位也是很多这样的啊。他这一件可能就已经3万5500了。哇塞！哇塞！来，有没有看过 Discovery？ 啊，各位弟兄姐妹，有没有看过 Discovery？ 这个有没有很像非洲的？你看。有没有很像那个非洲有一个民族都这样跳的？他们又高又瘦，你看他的穿着就是一名战士，看到没有？还有绑腿，还有手上的这个，可能他在战斗的时候都可以防护哦。虽然他只有35块。好，我们谢谢这位模特，你看他的安全帽，骑摩托车都不怕掉。谁的孩子？谁的？蝙蝠侠来了！我们看到蝙蝠侠贝德面啊，
蝙蝠侠原来啊，他们这个单位都喜欢这样。如果回家夫妻失和的时候，在煮菜很生气的时候，低头一下就会笑了。嘿嘿，给你干亮出来的菜色会很甜美啊。那还有没有呢？下一个单位，哎呦，哎呀，这个单位说，哎呀，我的天哪！他怎么把眼镜戴在这边？救命啊！他的眼镜怎么戴在比人家矮的地方？通常我们的眼镜都是在这边呢，他的怎么戴呢？哇，不简单呢，连那个亚兰德伦都没有出这样的衣服啊！哦，不简单。那麻烦音乐。哇塞，埃及艳后看到没有？哇塞，你看她背后镂空哎，虽然看不到什么，这也不简单哈，这个是他们的创意哦。你看我们的旗都是这样啊。哇，现在我们又来了另外一个很时尚的穿着，是怎么样？哇塞！哇，是怎么样呢？这个是在哪一条街捡来的？哦，不简单哈！你看他的创意也不简单，虽然看起来不起眼，他竟然有飞的感觉。哇，你看他的衣服有流苏，有没有看到流苏？有没有看过石头族乐园亚巴大巴杜？那个原始人的衣服都有这样。不简单，不简单。接下来，我们看到了，他是亚当还是夏娃？怎么有树叶？在我印象里是亚当，还有树叶在前面。好，接下来这一位是什么？哇，你看到那个衣服可能已经从幼稚园穿到高中了，都已经到上面了，还是可以穿，就是多了一个腰带哦，不简单。你看，本来35块变成3万5，它可以穿5年10年。年轻的朋友又来了哦，哇塞！镂空就算了，他的是露这边，结果这边没有遮了，哇，伤脑筋啊，这个吓死人了，这个怎么出去见人呢？哇，现在是什么？啊，现在所有的模特都上来了，我们一样给他们掌声。那我们看一下谁的最好哈？你们最喜欢哪一个单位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哦。你看每一个单位的特色都不一样哦，这个是最原始的单位，都没有破掉的，你看看。然后你看哦，破掉的哦又不一样了哦，它的是什么？破掉在哪里？别人破掉，跑来这边。雨鞋，不简单哈、哦。那为什么他要给它破掉呢？因为它很壮。他很壮。关于今天，我是这演法师。啊，不一样哦！你看它的袖子借它，就变成2套不一样的哦。那这边的是什么呢？反穿。啊，你看它，我们看到这个是什么？哇，原来是那个林杯索兰林杯哦，那一组的吗？哇，不简单哦！赛德克乱来都来这边了。那再来我们看看这一出，哇，伤脑筋！大家的眼镜那么大，哇，不一样。再来，我们看到蝙蝠侠，原来蝙蝠侠也参与在我们的聚会当中了。接下来我们看到，我很欣赏他，有没有很像洋将啊？而且是像非洲有一个民族，我看到就是那种细长，它是非洲里面所有一族，他们平均身高最高的一个种族。那他们的特色就是手长脚长，啊，他们的穿着就有类似这样子。那他们那个民族是比较属于战斗的民族哦。你看我请他跳一下，快点！哇，很像啊，所以我叫他洋将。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有没有？你看它的有流苏哦。你们有没有看过一个电影？以前石头族乐园，
好，那里面那个女主角、那个女主人的衣服，它是有流苏哦，然后他们都会讲呀巴巴巴嘟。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到这是什么？看到什么？你这样看到什么？看到什么呢？看到什么？哎，快快来看！哇，你看它这个衣服马上就有价值啊，轻飘飘哈，虽然只是35块。好，接下来我们看我们培恩的是什么？哇塞，亚当，因为它有树叶。对，亚当哎，原来35块在那个年代就出现了哎，不简单啊！好，接下来我们看到的这一书是什么？哇，原来是他哦，他看到了，我没有看到这个啦，我看到这个没有盖，伤脑筋了。那个衣服怎么办呢？啊，在这个我们这位模特，她的衣服是怎么样？你看看，什么很像什么？35块穿到35岁，从长袍变成那个肚兜，有没有很有价值？然后我们再看看这个啊，不简单哦！你看他的妈妈一直笑他。他的衣服怎么会这样破掉？我对他很好的时候，有他的也是镂空啊，不过他是镂2空哦。哦，不简单哦，我们一样给他们掌声，谢谢耶利米的配合啊！哦，小孩敬礼。啊，不简单，这个团队，开玩笑说上来就上来了，真是响当当啊！那接下来还有哪个单位？来，快点你来嘛，我拢上。我们俩的爱情就像蓝青的沙漠。你的情啊，好像一把火，燃烧了整个的沙漠。是我们相聚一起，预备来，还是我们相聚一起，还是我们相聚一起。彼此联系。拉手让世界知道，爱是我们相聚。我们从头再来，民谣。爱是我们相聚一起，爱是我们相聚一起。爱是我们相聚一起，爱是我们相聚一起。好，我们一起来祷告，彼得罗给他。耶稣，谢谢你，因着你复活，我们得盼望。耶稣，谢谢你，因你复活，我们得平安。耶稣，谢谢你，因你复活，我们有喜乐。耶稣，谢谢你，因着你的复活，我们得医治。我们愿意将一切荣耀都归给你，
盼望就在复活的今日，使我们可以回去之后，我们就带着满是平安，带着满是喜乐，带着满是盼望的心，回到我们所居住的环境，我们所工作的职场，以及我们的私领域里头。因着你常常与我们同在，就叫我们可以大大欢喜，在每一天的生活当中。愿你赐福我们，愿你保守我们，愿你常与我们同在。谢谢主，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好，平安。好。默默地奉献一生，爱我们从不间断。你是上帝所赐的，守护我们的那双手。默默地奉献一生，爱我们从不间断。承受我们的无力，却以爱来包容，陪伴我们每一天。希望我们有成就，因为有你守护着我才平安的长大。天父，我感谢你慈祥，最后你守护着妈妈。你是上帝所赐的，守护我们的那双手。默默地奉献一生，爱我们从不间断。你是上帝所赐的，守护我们的那双手。